美国国务院30日宣布，悬赏最多500万美元，以获取任何有助将中国毒贩张健逮捕归案的信息。张健已经被美国司法部起诉，他被控通过网络向美国的毒贩和个人销售芬太尼和类芬太尼物质，再通过邮件将这些非法药品输入美国。2020年，美国就有93000多人死于毒品过量，其中大部分与芬太尼有关。日本内阁会议31日通过防卫省编列的2022年度防卫预算概算，要求5兆4797亿元，较今年度防卫预算增加2.6%。在中共扩大军备以及台湾局势紧迫化的背景下，日本也加紧提高西南群岛等离岛防卫的能力。日本官员还透露，预计9月开始的日本军事演习将向国境南部运送武器和补给品，是30年来首次。三星电子少主李在镕8月13日获准假释出狱，南韩各界盼能整顿三星。不过，依南韩规定，李在镕因涉及经济重罪，5年内不可重返三星集团。但有外媒消息指出，南韩总理金富谦表示支持让他重返管理这家全球科技企业的呼声。8月30号，联合国环境规划署宣布，在阿尔及利亚上个月停止销售含铅汽油后，使用含铅汽油作为汽车动力的历史正式结束，预计每年将防止超过120万人过早死亡。1922年，含铅汽油首次获得使用专利，99年后让其退出历史舞台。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